就是真的。而且就是其实不止我们老师房间，就是在我们房间也有发生很奇怪的事情。什么事？就是因为那时候就是我们这间房间就是大概十个女生就是睡一间小木屋，然后那时候晚上就是我同学就很晚很晚，然后他就说哎，窗户外面怎么亮亮的，然后那时候大家就不想理他，就说哎，应该是有人吧，拿手电筒在外面照什么。然后可是我同学他就说不是，我觉得那个光不像是手电筒的光，他就说他觉得他有点怕。可那时候我们大家都说你想太多，那一定是外面有人在拿手电筒。就话一说完，他镜子一打开马上裂成两半。同一个毕业旅行发生？对，就是同一个毕业旅行。你们住到不干净的地方？而且就是我高中同学毕业旅行，就是国中的时候也有去那边，然后他就说他们房间是一打开衣柜就贴了一张符。哇，你头上也贴了一张米奇？同一张。可能那饭店也太缺德了吧。什么缺德？什么意思？不贴符你要怎么办？对啊，因为就是如果你已经发生这样的事情，那你还让人家来住营业这样子吗？对，因为他的收费就很便宜啊，所以很多毕业旅行都很爱去。你爱要不要啊？嗯，你们家里是住那公寓的吗？都有楼梯间有没有？嗯，你们就是楼梯间那种矮的那种公寓啊，五六楼的那种，差不多五楼以下没有电梯嘛。老旧公寓有一个，他就在开门，然后进去上去看到他，他就这样，喂，喂，他一抬头看那个小孩子这样，在那个二楼那边阶梯，然后他一直看，就是也想要开门进去，因为他太紧张，然后那個小孩子一直这样，一格一格走下去啊，叔叔，叔叔，就是这个样子，叔叔有没有嫌我肚子饿？我心在跳。他讲的恐不恐怖？恐不恐怖？蛮恐怖的。好，可是他造型来讲，比第一个恐怖。很恐怖啊！那个吓谁啊？太多了。你这太可爱了。你这哪可怕？你这个算是影，目前为止最恐怖的。对。又来，又来了。哎，搞不好你真的不对劲。刚刚说对不起，米奇。米奇不用怕了，如果好兄弟要吓你，你也会慢好一大拍才被吓到，这样吓你有什么乐趣呢？所以他们是不会吓你的。令人头皮发麻的体验，哎，让点点心中留下阴影。只要有发生那件事的那天清晨，就会接到一通电话。看我现在起来，就是我半夜，就算我醒来，我也不敢看手机。到底为什么半夜的阴声竟变成了恐惧？下一位，等一下，下一位呢，就是玉兔。吓我！吓到吗？太吓了！看一下，米姐，你今天扮的是什么？麦当劳叔叔？不是，我是那个《桃太郎》上面那个恶魔，恶魔岛的恶魔。这个算日本鬼？对啊，超可怕的。哪里可怕？小孩子看到尿裤子。这个可怕吗？不可怕。娃娃，你觉得呢？不可怕。很可爱啊，就麦当劳叔叔，他的裤子那个裤子还露出，他好俏皮，而且哪有鬼还穿夹脚拖的啊？日本的。哦，你今天要分享什么？超蠢。我天，什么？是香肠啊！我要分享好弱的武器。就是我的一个故事，就是有一次，就是我和就像是我的那个什么好友那个男生，然后来，然后他就晚上打给我，然后那时候我已经睡着，那天我很累，我就睡着，然后就之后他就说，他说月秀，我跟你讲，我刚听到一件事情，我觉得好可怕。我说不要不要，你别跟我讲，因为我在睡觉。他就跟我讲说，我一定要跟你讲。他说他有就一群朋友，然后在那个
就是 KTV 里面唱歌，然后就之后那个他说就一直有服务生进来说，哎，请问有人按服务铃吗？有人按服务铃吗？然后就是他们就说一直就说没有啊，没有，想说怎么一直有人进来，就说最后一次他说请问有人按服务铃吗？他说没有，然后那个人又从里面出去，然后忽然大家惊觉，因为那个服务生是从厕所里面跑出来的。然后重点是一讲完之后，我们的电话出现的那种声音，然后就吓到整个就挂掉，然后我就整个起鸡皮，就是到头上鸡皮疙瘩，就是我不就是假的装睡，你们不要又看我这个样子就不觉得可怕，可以吗？想到没办法专心，笑没办法专心，在讲笑话冠军，我的真的很可怕，笑话冠军王就是你了，他说他听过了，我也听过类似，重点是。重点是我后面，真的我后面真的有杂讯啊！是笑话冠军，麦当劳叔叔骗人啦！骗人啦！干嘛的？你搞错单元了，我也没跟着听的。你讲他呛他，就是呛他，也是听来的，就是。点就是他们点蔡依林的《说爱你》，然后点然后点，然后每次都没有来，然后他们想说就一直点，然后一直插播插播插播，然后也都没有，然后最后他们就是整个歌就是整个就已经播什么再见拜拜什么之后的，就是要回家了，然后结果没想到他们要走的时候，哎，蔡依林这首歌来了，哎，然后他们就想说，哎，那赚到一首歌，哎，然后就赶快唱，就唱到一个地方一定会停到。就是你没发现我躲在角落，这我有听过啊。怒？干嘛？愤怒的身体。这还蛮恐怖的。这还蛮恐怖的。这我听过啊。而且一直跳针呢。但是我亲自体验是，那种声音是杂讯。比较恐怖还是你没看见我躲在角落？我的也很可怕啊。你少来。我的预言。我的也很可怕。你先自己中断。你觉得你要不要补个笑话来大家娱乐？笑话。话说这位阿妈啊，在瞧你今天造型打扮得像菜市场的太太，你是来买菜的吗？猪肉2斤500，你买不买？跳！用你的兵器跳舞，快点！用你的兵器，还有冰笑容。上班族很蠢的感觉，超像。你看他又要这样子装扮，你是不是觉得有点傻眼？他怎么那么恐怖？不会啊，我的具有特色。哪里？哇，悠悠这超恐怖。悠悠赢了，我的比较可怕。悠悠赢了啦，悠悠可以去，因为我以造型一点都不可怕，不可怕啦。谢谢玉兔的分享，谢谢玉兔无聊的分享，谢谢。好烂的鬼。接下来换下一位妹妹要出场装扮的。这样举很久哎。好，你今天做的是什么？我帮你。啊，谢谢。哦，这个算是会晚上看到，一般来讲都会看到说，头发长长的，穿着全身白的晃过去。你最红哎哎。你常出现在大家那个鬼故事里面的桥段。对啊。你讲今天要讲什么？我今天要讲的是跟我自己好像太大力了，超用力，讲话还有点想杀人啊你！想杀